福特 Focus 2.5 代改装阿玛排气阀门组。中段硝烟炮弹的部分依然是保留，在阀门制作在尾筒的前侧处绕过原厂的后段筒身。另外后方同样拉双出双边单出的样式，使用101口径的镀钛尾管。阀门关，阀门开，阀门关，阀门开，阿玛控制盒的部分安装在脚踏板的下侧处，所有指令只要透过遥控器做开与关。另外自动模式的进入可以自由设定，转速可以自动开启。在此款是有连接 OBD2 来截取转速讯号。